月八日，电影《第三种爱情》在北京举行了初见爱发布会。导演李宰翰携主演刘亦菲、宋承宪、欧汉声、孟佳、赵一鸣亮相造势。电影《第三种爱情》改编自网络热门爱情小说，以律师邹宇和志玲集团二公子林启正的意外邂逅为线索，讲述男女主角等情侣、姐妹等五人之间的爱情纠葛。主演宋承宪曾凭借《蓝色生死恋》中的痴情形象红遍亚洲，而刘亦菲也是无数影迷心中的女神。发布会现场，宋承宪尽展暖男一面，亲手为刘亦菲系上一条手织围巾作为礼物，让刘亦菲相当感动，画面既温馨又浪漫。近日，刘亦菲不仅与李易峰互动频频，被网友期待合作，更与李敏镐、Rain、宋承宪等韩国男神先后合作，成为众多女粉丝的羡慕对象。尽管艳福不浅，刘亦菲仍不禁自嘲包子脸不上镜。包子脸不上镜吗？我尽量让自己变成饺子。但无论是气质、美貌、身材还是造型，刘亦菲都堪称完胜陈妍希版小龙女。当问到是否有关注陈妍希版的小龙女时，刘亦菲力挺道，她是个很棒的演员。我没有看，但是我觉得我当时受的争议也不比她少。我就希望，我也觉得她内心很强大，我觉得她是一个很棒的演员，希望大家能够看到。那大家现在也对就里面版的小龙女就更加怀念嘛，现在在看当时接那个戏什么感觉？我就觉得自己那时候不会演戏啊，谢谢观众的厚爱。当谈及微博透露被迫换上新手机一事时，刘亦菲表示自己对电子产品一窍不通，落伍得很严重。我真的是对电脑特别一窍不通，对电话电子也一窍不通，所以我表面上跟大家说我恋旧，但其实我就不太好意思说我自己不太会导那个通讯记录是什么。那个好像还是妈妈逼你买的。没有，我妈说我有那个，但是她逼我换，因为我没有。是恋旧，那个平时买这个电子产品也这么恋旧吗？就是买个手机。不是恋旧，就是怕自己导不过来，不好意思问别人帮忙。那会不会觉得跟不上这个时代的这个前进？我真的就觉得我在这点就确实落伍得很严重。据悉，电影《第三种爱情》将于今年春天上映。土豆娱乐北京报道。